It was marked. Gosh, you know. Clear, clear. Paul. That was it. Clear. You guys are the... Huh? You guys are the... Paul. What was it? 直接发. Paul. 毛葫芦吧? 毛葫芦? 人情话都记不住来的话。 什么叫拆的？太坏了，什么嘛？正常起来没有。拆一个，拆一个。五号换这张了。志愿男，你去拆的。你不用抢了。 这里面应该拒绝一个，这里面的提示啊，原来漳州区原来交接的时候把你交接，直接不是重点材料，全部拒绝了。最后一点就是刚好你买它就换成新的，不用你供高的人事。后一点。嗯，这个他妈的。 你买回来再搞不是这个，晓得吗？晓得吗？王梦晓？没有没有。反正是原来的，原来的，可以。是他们春秋的球房买的不是很好。是啊。到处都是像新牌的。嗯，是的，有点像，有点特别是日本，啊，就日本地带不行。 那个输给对方，啥人？对，再一个，是我。你就买个木子。木子。木子。嗯。像今年的国内的比赛，伤害就不行了。